院长，你知道这个事吗？我当然知道，基于国家的当然知道很好国防的需求，支持国家的防卫，这个我讲全部大家都会支持，但是我们不能被当成潘娜，不能被当成提款机呀、它的预算规模会超过兆元吗？我还没有办法答复这个事情。但是你刚刚告诉本席说你知道这个事情呢、事情知道，内容现在我还没有看到。事情知道，内容不知道，那你到底知道什么啊？2026年我们预计会有几架会回来？公开讨论我国国防军机有几架，在这里公开讨论，我觉得不是一个适合的方式，院长，好不好？这个是公开的讯息，66架是啊约定要在，你这么样说法。很多人都会想要知道那你怎么说呢？我们买的东西给国人报告了，本来就要回来啊！我你怎么会这样子扭曲呢？所以院长，本席告诉你，我们等不到武器，这是合作吗？还是冤大头啊？